世人都晓神仙好，唯有功名忘不了。古今将相在何方？荒冢一堆草没了。你也想当神仙？师父，你说这世上是善人多还是恶人多？自是善人多。那为何这世道从未太平，恶人总是横行无忌？因为不分好歹的善不是善，是恶的帮凶。以霹雳手段显菩萨心肠，这就是你的天命。小西天土地在此恭迎天命人。天命天命，乖乖听老天命令。七个老不死，名字取得倒怪传神。难道我族人的天命就是灭门绝户吗？哪有什么天命，都是贪心。等我们这张脸，我也去当个天命人玩玩。成了神仙又如何？不也一样打打杀杀，丑态百出吗？这天命，你还想要吗？